靈台夜訪係撰曲家陳錦榮呢，根據1950年唐滌生編劇嘅《漢武帝夢回衛夫人》其中嘅一段情節改編嘅。咁話說，漢武帝要立衛夫人為妃，遭受到陳皇后嘅妒忌。佢恃住兄長陳亞夫咧喺朝廷嘅掌握兵權，肆無忌憚咁將衛夫人呢就幽禁喺靈台。漢武帝夜訪靈台，向衛夫人就報告一個好消息。究竟係乜嘢好消息呢？就有請82高齡嘅粵劇界長春樹胡慧芳呢，飾演冇權冇勢嘅漢武帝，聲情並茂、令人驚豔嘅黃新輝就飾演含冤受屈嘅衛夫人。靈台夜訪。靈台一夜雨，孤衾自容聽秋聲。
大和家，更留聲傳三姑把，步步驚心興趣家，風雨掃落下。似凄冷大遠花，數愁心無語話。鬥殘燈啊，奄奄失蹤獨掛唯嘆無節了情啊！魏夫人啊！但見門庭空芥冷，殘月映寒鴉。情牽見玉容，美言聲暗啞。困在冷宮重門，那服輕輕彈銅鈸，在那翠樓下，佢自一實斷他。此世自身住古門話，子興為
貴夫人。夜雨更深，是誰人到此啊？是公看你來了。免貴快起吧，看外兄消瘦盡，心碎了藥都話纖纖雲華盡吞斷話自愧下公話，只怕出現有差，都係光累咗你咯。聽願意為王受懷而創上望，聽雨聲入江山。上益於家，撫平下揚，一曲動人關山月，玉指臨風冷，纖纖撥琵琶。經驗探芳中，竟朝意曉真，錯把萬乘轉，誤作無疆馬。
你斷子上發，令台樓遠杜芳步能識香薰遠來，直播公花共推如打，月下推窗雙雙對，落在心宮笑風茶。恨極東宮多挑縱，暴虐造召市民嘛，莫道春光演消散，待望天清一重華。風暴折花，莫道愛惜專橫，權操天下，自有良臣勇將之冚家。興鑊相懷，悲淚灑憂到雲高。五星茶身邊呢誰絕菜走馬，和地拆所以擒拿，范經行接報開歌奏，大象應風比日月華。子興，可知你弟為清，已平驕怒啦。君王此話當真？有道君無戲言，他已班師回朝，不日可返京都。咁就真係
為清晨勇一靜塵文滔無量，助我從真看波家。能負君平天下，看坐重光見風華。豪槍大風飛去假，權神龍國直跟查，隨亦當何懼心險詐。今唯有見蝶戀花。溫柔賢淑，堪愛堪誇。數翻執手共話，同樣貌半無留下，情中那荊棘火煉就情如故，不怕狂風